上一回咱们说到，土匪进村要找徐义王，领着他们去找幽灵船，被老烟鬼拦了下来。老烟鬼替徐义王说了几句话，可匪首并不信他，还扬言如果白跑一趟就要杀人泄愤。让匪首没想到的是，关于幽灵船的事，老烟鬼就知道详情。家俊怕老烟鬼信口开河惹杀身之祸，就要拦他，可老烟鬼说他确实知道，是在七舅老爷那听来的，说是清末的时候有一个贪官敛了不少的钱财，想用一艘大船运回老家颐养天年，为了防止盗抢还雇佣了很多保镖看守，自己也坐在船舱里盯着那十几箱的钱财。船行至东陵峡的时候，忽听外面高喊停船，出船舱一看，河面上漂浮着许多尖木，大船想要掉头避开，可是已经来不及了，尖木刺穿了船体，紧接着有数只飞虎爪抓向船沿。一伙水贼登上了甲板，贪官一看有人劫财，想跑回船舱护宝，结果没跑两步就被捅了个透心凉。贼人手段高强，杀死了看守，打开了木箱，里面装的全都是金银珠宝，就算十几个人分也是几世都花不完呐。正当贼人开心之时，被人从身后刺了一刀，下手的是身负重伤的贪官。贼人见他还没死，就上前补刀，可贪官就是不倒下，反而挥起一刀斩了贼人。贼头一声呼喝，群贼全都围了上去，扑哧扑哧把贪官扎成了蜂窝煤。贪官却依然不倒，只一心护财，挥刀一通乱砍乱剁，把贼人一一斩杀。打斗之中船身起了火，一时间惨叫声连连，一众贼人竟都被贪官斩杀了。贪官也体力不支，死在了财宝堆里，大船也烧成了废墟，沉入了水底。可就在不久之后，有人在江上打鱼，远远望见一艘大船驶来，船身破旧，那个渔民爬到了船上，船上空无一人，他小心地摸向了船舱，被眼前的景象惊呆了。船舱之内倒着十几口箱子，遍地的金银财宝，渔民哪见过这么多财宝，就开始往自己的斗笠里装。那些钱是我的。他装得正起劲呢，身后有人说话了，冰凉的刀锋奔着他脖子就砍了下来。渔民回身举手一挡，手臂被斩出了一个大口子，慌乱中他抓起一把银元宝砸向那个人，这才看清哪是活人呐，分明是只厉鬼。他连滚带爬地逃出船舱，背上又挨了一刀，脚下一绊跌入河中沉了下去，大船也随之消失在了水雾之中。渔民大难不死，被冲到了岸上，被人救了起来，只是醒来之后就疯了，语无伦次地说着胡话。不过他那些胡话可都被当了真，因为在他的衣服里带回了两枚银锭子。老烟鬼绘声绘色地讲了这么一段传闻，说的有鼻子有眼的，跟匪首听到的大差不离，匪首也就信了老烟鬼确实知道幽灵船的事，为了不走空要让他带路。老烟鬼也知道不答应不行，干脆就答应了下来，只不过他要先去找一趟七舅老爷，找一件用来对付守财师的法宝。